评论区很多兄弟说 Mini 虽然很稳，但是伤害太差，狗都不玩。哎，不光是你们啊，我也觉得 Mini 不好用，只适合初级的萌新，主要是打到人去打不死人，这就很尴尬。那么还有没有更好玩的，同时也比较适合新手的联军呢？当然有了， Mini 的进阶武器 M14。最近我非常喜欢这把枪，为什么推荐这把枪呢？首先第一点就是它用的子弹是 7.62×51 的子弹， M80 子弹的威力想必大家都知道吧。第二点就是买枪便宜，改枪更便宜，真的是非常的有性价比，甚至感觉比 M110 都好用。废话不多说，让我来给大家试试改枪。大家懂得都懂啊，我改枪基本都是半改，长枪管是必备的，增加射程和精准度，毕竟我要当联军使嘛。再来个消音器，来个四倍镜就改好了，是不是超级的简单？最好再搞个雷射啊，增加近战能力，它的枪口出速也还是可以的，近战有2000的机会。如果子弹好，差不多能带走一般装备的玩家。让我们进射击场来给大家讲解一下吧。首先是打远处的敌人，连狙和狙击枪一样，打远的战斗力非常强，偷袭一枪爆头，除非是大六套，否则就是嘎。中距离对枪只能说还可以，毕竟子弹伤害摆在这儿。四机甲两枪胸口秒杀，多少得给点面子呀，这不比墨信和 M24 好用吗？至于近距离对枪嘛，如果你手速够快的话，也是有一战之力的。走吧兄弟们，山谷走起。先看看这把枪的远距离表现如何。这把我们出生在了地图的最右边，稍微好一点的资源点就是房车营地了，而且此处十分的适合大狙。走走走，去看看。但是我感觉里面应该会有人啊，毕竟这不是一号点位，就在前面的山坡上。不慌，先看一圈脚下有没有人。哎，等会儿，房车营地山头上有人，慢慢瞄准，一枪爆头。兄弟，你这么光明正大的站在山头上，是谁借给你的勇气呀？别慌别慌，说不定他有队友，有脚步，前面有人。既然敢打我的粉丝，吃我一颗雷。没声音了，以防万一再补一颗。他打我了几枪？哦吼，这个人被我炸死了。附近没人了吧？不说了，舔包。来看看刚才被我一枪爆头的小伙子是什么装备。哇，五甲的小伙子，兄弟，你的五甲就当买个教训吧。武器是半个 MDR， 这不就发财了吗？兄弟，直接肥肥的撤离。再来是中距离，还是山谷封锁区啊？我正在悠哉悠哉的压马路，突然有个小伙子闯进了我的世界，这么不礼貌，必须教训一下。在这儿直接连射啊？怎么一枪胸口就给干掉了？不至于吧？先别开心，他队友要绕我了。兄弟，我又不是没戴耳机，一颗雷扔过去，还敢过来？再扔一颗。这时候知道跑了，我直接打。我这枪法太水了，问题不大，追。直接腰射秒掉，看看兄弟们，我这 1.2 甚至都没怎么掉血，没想到腰射还挺强的。那近战是不是也能行呢？让我们蹲个草，等一个有缘人，顺便打个药，试试近战怎么样？没想到还真蹲到了，前面这个小伙子都没有发现我，看我打。打没打到？他拔雷了，我躲，没躲开。别慌别慌，稳住，在哪儿？在这儿。完蛋，哎呀，草太挡视野了，没想到这么近他还敢扔雷。不过也可以在一定程度上说明这把枪近战乏力呀、啊。我这当老六阴他都被反杀了，更别说正面遇到个无畏战士了。兄弟，山谷玩六套不至于吧？好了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把枪怎么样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